我们有真心，我们有本体。啊，真心本体是一片光明，常寂光。啊，常寂光就是真心本体，光明遍照啊，照虚空法界，照一切万法，一切万法是一体，体就是这个光明遍照啊，这是体，自性朗然，明心无暗，称之慧啊。常寂光是永恒，常寂光里头没有生灭，啊，它只有明，没有黑暗。啊，黑暗是从哪来的？是从迷来的。一念不觉迷了，迷了才产生阿赖耶。啊，阿赖耶里头有明暗。为什么？他一念不觉，不觉就生无明，无明生暗，把本明变成无明。这个变不是真的变，啊，那我们可以说阿赖耶是一自性，一本明而生起的不明，无明，他跟自性是一体，他的性体就是自性，只是他里头有一念妄，这个妄是什么？动了，科学称之为波动的现象，啊，像弹琴的弦。学定律啊，这种说法很贴近，确实一念不觉啊，一念不觉了，他不知道回头，那就变成念念不觉这个念念不觉呢，就是阿赖耶，从阿赖耶变现出摩那意识前五识从识里面变现出物质现象，这个物质现象就是六尘，六根六尘六识，没有物质现象啊，那么这些现象随着念头演变成一切万法，这是全宇宙的现象，我们迷在里头不知道它全是假的啊。佛对我们来说它太伟大了，他对我们有大恩大德，是什么？他帮助我们回归到事实真相，见到事实真相就是见到，就是大彻大悟。禅宗里面讲明心见性，就这个境界啊，真正见到了啊。怎么见到了？迷破了。换一句话说，那个波动意念现象没有了，
他不懂，回归自性本觉，自性本觉是不懂的。啊，能大师说得好，何其自性本无动摇，这是我们的真心。那起心动念就动了，起心动念实际上不但是动，已经是大波大浪了。啊，那么修行的功夫，这六句最后的一句是：惑是迷惑，迷惑尽了，过失。就是阿赖耶里头无始界一直到今天所含藏的一切种子啊，善恶无极含藏这些种子，这些种子就是果。那么这些过失呢，我们讲业障啊，亡就是消干净的，业障消干净怎么消的？三昧的力量，三昧就是禅定啊，不起心不动念，如来的禅定分别断掉了，不分别了，菩萨的禅定三昧，不执着了，阿罗汉的禅定，这是最低的，与一切法不执着了，放下了，不但世间法要放下，佛法也得要放下，这个道理要懂。为什么？自性清净心体，哪里来的佛法了？大乘经上比喻好啊，世间是病啊，因为有病才有药啊。如果没有病了，什么叫药？药就不存在了啊！没有病还执着有药，那你非病不可啊！病好了，药就不要了，药就没有了。所以它是因缘建立的，这个因缘就是因为有病，所以才有药，药来对治病的啊！病好了，药要不断，就变成病了啊，病好了药就不要了，这才叫康复，叫健康恢复了。那么佛法是药，佛法怎么来的？因为世间法有毛病，这些病态出现了，佛用这些方法来治病，病治好了，药不能要，药就错了了啊。所以告诉你，法上饮食何况非法啊，病好了，要的不要了，啊，当然，病就不会发生了，啊，这才是真正健康啊！啊，世间法要放下，佛法也要放下。那我们在中途还没到目的地，阿罗汉是第一站。菩萨是第二站，佛是目的地。我们现在连第一个目的地都没达到，因此佛法要，世间法要是佛法要，佛法多，八万四千法门，无量法门，佛告诉我们只能取一个，
门路很多，你走只能走一条路，你不能走两条路。两条路即使同一个方向，同一个目标，还是险道，危险的道路，不如选择一个道路。一个道路是稳稳当当，你一定会走到，到达目的地的早晚，是你用功夫的勤惰，勇猛精进，速度就快。懈怠迟缓，你速度就慢。所以佛法提倡一门深入，尝试寻修，一条路走到底啊，能得三昧。三昧的功夫深了，自然开智慧。阿弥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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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弥陀佛。